親愛的朋友們，歡迎來到微光夜讀。江帆在盛世集團的第3年，過得和他剛進公司的第1年沒什麼太大的不同。他就像這棟高級寫字樓裡的一隻螞蟻，一顆沉默寡言的螺絲釘。他每天早上7點鐘起床，擠1個小時擁擠的能把人壓成相片的地鐵，然後在8點半準時打卡。打完卡，他就一頭扎進自己那個只有1平米見方的格子間裡，開始埋頭畫圖。他的設計方案每次交上去，都永遠是整個設計部裡最出彩、最有創意的那一個。可等方案從經理辦公室裡再出來，送到集團高層那裡去的時候，方案上設計師的署名總會神奇地從江帆變成他的頂頭上司，設計部經理趙鵬。趙鵬每次都會像個長輩一樣，重重地拍着他的肩膀，說着那些千篇一律的、不花1分錢的空話：“小江啊，有前途，好好幹，我不會虧待你的。”然後他就心安理得地拿着江帆熬了好幾個通宵做出來的心血，去集團的評審會上為自己邀功請賞。設計部的同事們對這種事早就已經習慣了，有的人會在背後用同情的眼神看着江帆，有的人則在茶水間裡偷偷地笑他是個傻子，是個只會幹活不會邀功的悶葫蘆。而那個最會看眼色、最會拍趙鵬馬屁的年輕同事劉宇，更是把他當成了自己往上爬的墊腳石。他一邊假惺惺的、親熱的喊着“帆哥”，一邊不動聲色的把那些最瑣碎、最麻煩、最沒人願意幹的雜活全都推給了江帆。江帆從來不跟他們爭辯什麼，他只是默默的把所有推到他面前的工作都做到最好，做到无可挑剔。沒有人知道，這個每天中午都只捨得吃樓下15塊錢一份的快餐，下班後還要去擠1個小時地鐵，回到那個住在城中村裡的老舊的連個像樣空調都沒有的出租屋裡的男人，竟然是他們這個龐大商業帝國的駙馬爺，是集團董事長蘇振東的女婿。他和他妻子，也就是集團裡那個傳說中的高高在上的公主蘇婉晴，在1年前就已經秘密地領了結婚證。這場婚姻源於一場浪漫的邂逅和真摯的愛情，可他也從一開始就背負着一個沉重的，甚至有些屈辱的約定。蘇婉晴的父親，盛世集團的創始人蘇振東，是個從底層摸爬滾打起來的鐵腕人物。他從骨子裡就看不起江帆這種除了有點才華一無所有的普通出身。在他們決定結婚的時候，蘇振東扔給了江帆一份長達3年的對賭協議。協議的內容很簡單，江帆必須以一個最普通員工的身份進入盛世集團，他不能動用蘇家的任何一點人脈和資源，必須在3年之內完全靠自己的能力做出讓整個董事會都認可的成績。只有這樣，他蘇振東才能在所有人面前公開地承認這個女婿。為了這口氣，為了那點所謂的大男人可笑的自尊，也為了不讓夾在中間的蘇婉晴為難，江帆咬着牙答應了。於是他和蘇婉晴就開始了這種充滿了割裂感的雙重生活。在公司裡，他們是最熟悉的陌生人，有時候在電梯裡遇到了，蘇婉晴也只能像對待一個普通下屬一樣，對他禮貌性地點點頭。而下班之後，蘇婉晴會脫下那身昂貴的高定套裝和磨腳的高跟鞋，開着他那輛扎眼的紅色跑車，悄悄地來到他那個破舊的出租屋樓下，然後2個人一起擠在那個只有幾平米的小小廚房裡，像這個城市裡所有最普通的年輕夫妻一樣，做一頓簡單的晚飯。
年底的時候，集團年度最重要的一個項目——星光城市廣場的綜合體設計方案，進入了最終的內部競標階段。這個項目不僅是集團內部幾個頂尖設計組之間的激烈競爭，更是關係到趙鵬能不能順利地升任集團設計總監的關鍵一步。趙鵬把所有的寶都壓在了這個項目上，而整個設計方案最核心的創意和設計細節，幾乎全都出自江帆一個人之手。江帆為了這個項目付出了巨大的心血，他熬了無數個通宵，喝了不知道多少杯苦澀的速溶咖啡，頭髮都掉了一大把。最終，他拿出的那套方案近乎完美，連最挑剔的甲方都表示非常滿意。就在方案最終提交給集团董事會的前一天晚上，意外發生了。那個一直對江帆心懷嫉妒的劉宇，在協助江帆整理最後的電子文件時，趁着江帆去洗手間的功夫，故意在電腦上刪除了幾個用於渲染最終效果圖的關鍵參數。這個動作非常隱蔽，一般人根本發現不了。結果第二天一早，當江帆打開電腦準備做最後的檢查時，他發現整個設計模型的效果圖都出現了嚴重的色彩失真。那些原本應該高端大氣的建築外牆，現在看起來就像是被人潑了一層五顏六色的廉價油漆，顯得無比的俗氣和可笑。趙鵬得知這個消息後，立刻在辦公室裡大發雷霆。他沒有去追究到底是誰的責任，而是直接就把所有的過錯都一股腦地推到了江帆的身上。他指着江帆的鼻子，當着全部門所有同事的面破口大罵。罵完之後，他命令江帆今天晚上必須一個人留在公司，無心加班，把所有的圖紙和模型都重新渲染一遍。他惡狠狠地說，如果明天早上9點鐘之前他看不到完美的最終版本，就讓江帆立刻捲鋪蓋滾蛋。可那天恰好是江帆和蘇婉晴的結婚1周年紀念日，蘇婉晴為了這個日子推掉了所有重要的應酬和會議。她早就悄悄地訂好了一家他們第一次約會時去過的很浪漫的西餐廳，準備給江帆一個驚喜。江帆看着手機屏幕上蘇婉晴1個小時前發來的那條充滿了期待的短信，又抬頭看了看趙鵬那副理所當然、頤指氣使的嘴臉，他心中那根為了那個可笑的約定而一直緊繃着的弦，在那一刻嘣的一聲斷了。他平靜地看着趙鵬的眼睛，一字一頓地說，趙經理，第一，文件的參數是劉宇昨天下午最後修改的，這個失誤不應該由我來承擔。第二，按照勞動合同，現在已經是非工作時間，我拒絕任何形式的無薪加班。趙鵬大概是沒想到，這個一向任由他拿捏的軟柿子江帆，今天竟然敢當眾頂嘴。他先是愣了一下，接着便氣急敗壞，整張臉都漲成了豬肝色。他指着江帆，用近乎咆哮的聲音吼道，好啊，你小子翅膀硬了是吧？敢跟我叫板了？那你現在就給我滾！馬上，你被開除了。江帆真的被開除了。趙鵬的動作很快，快得有些不正常。就在他吼出那句話的當天下午，他就讓 HR 部門辦完了所有的解雇手續，效率高得驚人。幾天之後，就是盛世集團1年1度，也是最盛大的公司年會。江帆本來已經不打算去了，他不想再去那個讓他感到屈辱的地方。可趙鵬卻親自打來電話，用一種假惺惺的卻又不容拒絕的口氣，讓他必須參加。趙鵬在電話裡說，小江啊，別這麼小氣嘛，雖然你不在公司幹了，但畢竟
咱們也是同事一場，你好歹也過來一下，跟大家當面告個別。還有啊，你那個月的遣散費，我特意讓財務給你準備好了，也正好在年會上當着大家伙的面親手發給你，也算是咱們公司對你有個交代。江帆拿着電話，心裡一陣冷笑，他知道趙鵬這是沒安好心，他這是想在年會上當着集团所有高層和幾百名員工的面，拿他這個不聽話的反面教材出來立威，殺雞儆猴。年會當晚，市中心最豪華的5星級酒店的宴會廳裡，流光溢彩，衣香鬢影，所有人都穿着自己最光鮮的禮服，端着酒杯，穿梭在人群中。江帆穿着他衣櫃裡最貴的一件，也是唯一的一件，買來結婚時穿的襯衫，一個人孤零零地坐在了最角落、最不起眼的一張桌子上。他和周圍那種熱鬧喜慶的氣氛格格不入，很多路過的以前關係還算不錯的同事都朝他投來同情的，或者說是可憐的目光。按照趙鵬之前在電話裡的安排，他需要先去財務部門在酒店裡設置的臨時辦公室簽了字，才能領到那個裝着他那點可憐的遣散費的紅色信封。他來到辦公室，財務部的總監親自接待了他。那位總監看到他表格上的名字時，臉上露出了一種非常古怪的、難以捉摸的表情。總監很客氣地讓他稍等一下，然後自己拿着一份文件走到了辦公室的角落裡，背着身打了一個非常隱蔽的電話。幾分鐘之後，總監回來了，臉上帶着一種更加恭敬也更加複雜的笑容。他沒有把那個信封給江帆，反而是把他引到了隔壁一間空着的、明顯是給貴賓準備的休息室裡。總監客氣地對他說：“江先生，您先在這裡稍作休息，您的這個事情有點特殊，需要等一等。”江帆雖然覺得莫名其妙，但也只能坐在這間豪華的休息室裡，耐心地等待着。他等得有些無聊，目光無意間落在了面前的茶几上，一份不知道是誰遺忘在這裡的文件上。那份文件的封面上用燙金的字寫着一行標題：盛世集團董事會核心股東名冊及股權佔比情況。他出於設計師的好奇心，拿起了那份文件，隨手翻了翻。他一頁一頁地翻着，看到的都是些他只在財經雜誌上見過的如雷貫耳的名字。可當他翻到文件的最後一頁，也就是附錄部分，看到那一行新增的集團特殊人才激勵股權的名單時，他看到後震驚了，因為在那份名單的最頂端，用加粗字體打印出來的第一個名字，赫然竟是江帆。而他名字後面跟着的那個股權佔比的數字，雖然他不太懂具體的價值，但也足夠讓他明白，擁有了這個數字的股份，他就可以在這個龐大的商業集團裡擁有僅次於董事長蘇振東本人的個人話語權。他瞬間就明白，這一定是蘇婉晴背着他，用一種他所不知道的方式，從他自己名下的那些股份裡偷偷地劃撥給他的。江帆還處在那份股權文件所帶來的巨大震驚中，沒有回過神來。休息室的門被人輕輕地敲開了，一個工作人員很客氣地請他回到宴會廳，說設計部的經理趙鵬要找他。他懷着一種複雜的心情回到了宴會廳，他發現年會已經進行到了最熱鬧也最激動人心的年度優秀員工頒獎環節。此刻，舞台上所有的聚光燈都打在了一個人的身上，那個人正是西裝革履、意氣風發的趙鵬。他因為江帆設計的那個星光城市廣場的項目，毫無懸念地
拿到了本年度的傑出貢獻獎。趙鵬手裡拿着那個沉甸甸的水晶獎杯，發表着他那套早就準備好了的慷慨激昂的獲獎感言。在感謝了一圈集團的各位高層領導之後，他的話鋒突然一轉，在這裡我還要特別的感謝一位已經離職的同事，他叫江帆。他一邊說，一邊朝着江帆坐的那個角落投去一個意味深長的帶着挑釁的眼神。正是因為他的這個深刻的教訓，才讓我們整個設計團隊明白了一個道理，那就是一個人的能力固然重要，但是團隊精神和無私的奉獻意識才是我們盛世集團最看重的也最寶貴的品質。然後他竟然真的當着全場幾百人的面，讓主持人把江帆給叫上了舞台。他從助理的手裡拿過一個準備好的薄薄的紅色信封，那裡面裝着江帆的遣散費。他要把這個信封當成一個反面教材的道具，當着所有人的面親手頒發給江帆。來，江帆，上來吧。趙鵬站在高高的舞台上，用一種居高臨下的帶着施捨意味的語氣說，這也是你在公司的最後一次亮相了，我希望你能記住今天的这個教訓，我也希望在座的所有同事都能夠引以為戒，在我們盛世集團從來不養那些沒有奉獻精神的閒人。全場的目光都像探照燈一樣，瞬間聚焦在了江帆的身上。那些目光裡有羞辱，有嘲笑，有同情，還有幸災樂禍，各種各樣的眼神像一根根燒紅了的針，密密麻麻地扎在了他的身上。江帆的拳頭在褲腿的邊上攥的指節都發白了。他一步一步地走上了那個對他來說充滿了無盡羞辱的舞台。台下最尊貴的那張主桌上坐着集團的所有高層。董事長蘇振東面無表情地看着舞台上發生的這一切，而他的女兒，集團裡那個遙不可及的公主蘇婉晴，也安靜地坐在那裡。她穿着一身優雅得體的銀色晚禮服，化着精緻的妝，臉上看不出任何表情，像一尊冰冷的美麗的雕像。她一直在看着江帆，她的眼神裡有心疼，有憤怒，還有一種即將要爆發的刺骨的寒意。趙鵬看到江帆真的走上了舞台，他臉上的笑容更加得意了。他覺得自己今天晚上的這一手玩得實在是太高明了。他既狠狠地打壓了江帆這個不聽話的刺頭，又不動聲色地向董事長表達了自己的忠心，還給公司所有的員工都敲響了警鐘。他覺得自己的那個設計總監的位置已經是板上釘釘、囊中之物了。為了讓這場精心策劃的羞辱大戲達到最高潮，他決定再加一把火。他對舞台後方負責播放 PPT 的工作人員使了個隱蔽的眼色。舞台中央那塊巨大的 LED 屏幕上突然亮了起來，屏幕上出現了一張被無限放大了的像素有些模糊的照片。在場所有人都震驚了，因為那張照片竟然是一張不知道從哪裡偷拍來的江帆和蘇婉晴兩個人在一個非常簡陋，看起來甚至有些髒亂的路邊攤，坐着小馬扎吃麻辣燙的場景。趙鵬指着那張充滿了煙火氣的照片，用一種痛心疾首的，仿佛是在為自己的女神鳴不平的語氣大聲地說道，大家看，我們這位江帆同事不僅在工作上缺乏進取心，安於現狀，在私生活裡他的野心也是不小啊，竟然妄圖通過死纏爛打騷擾我們集團的公主來達到自己一步登天的目的。對於這種心術不正的人，我們盛世集團是絕對不能容忍的。他以為這張照片一出來，
那位高高在上的董事長一定會勃然大怒，然後會更加欣賞他這種為主分憂的忠臣。可他想錯了，蘇振東的臉確實陰沉了下來，但那種陰沉不是對着江帆，而是對着他，趙鵬。而坐在主桌上的蘇婉晴，在看到那張照片，在聽到趙鵬那番顛倒黑白的話之後，他再也忍不了。他慢慢的從座位上站了起來，整個喧鬧的宴會廳，因為他這個突如其來的動作，瞬間就安靜了下來。所有人都轉過頭看着他，他沒有看任何人，他的眼睛裡只有那個正孤零零地站在台上，被當成一個小丑一樣展覽給所有人看的她的丈夫。她提起裙擺，一步一步地從主桌走上了那個萬眾矚目的舞台。她那雙銀色的高跟鞋敲擊着光潔的地面，發出噠噠噠的聲音，像戰鼓一樣敲在每個人的心上。她徑直地走過了那個已經目瞪口呆，完全不知道發生了什麼的趙鵬。他走到了江帆的面前，他在全場幾百人死一般的寂靜中伸出手，用他那戴着白色蕾絲手套的手輕輕地拿過了江帆手裡那個象徵着羞辱的紅色信封，然後他看都沒看一眼，就像是扔垃圾一樣把它扔在了光洁的地板上。接着他做出了一個讓所有人眼珠子都快要掉下來的動作，他無比自然地伸出自己的胳膊，挽住了江帆的胳膊。他把頭輕輕地靠在了江帆的肩膀上，然後仰起臉，用一種充滿了愛戀和心疼的眼神看着他，用一種只有他們兩個人才能聽見的溫柔的能掐出水來的聲音，輕聲的一字一頓地說：老公，我們回家吧。整個宴會廳像是被人按下了暫停鍵，幾百個人鴉雀無聲，連一根針掉在地上的聲音都能聽得見。老公這個詞從他們集團那位高高在上的，傳說中眼光比天還高，追他的人能從公司門口排到外灘的公主嘴裡說出來，而且是对着那個剛剛被當着所有人的面羞辱得體無完膚，像條狗一樣被開除的窮設計師說的。這比天上掉下來一個金元寶還要讓人覺得不敢相信。趙鵬和站在他身後的劉宇，他們兩個臉上的血色以肉眼可見的速度褪得乾乾淨淨，變得像兩張被水泡過的白紙。他們兩個人就那麼僵在台上，嘴巴張得能塞下一個雞蛋，卻發不出任何聲音，像兩個滑稽的木偶。江帆看着自己的妻子，他心中那股滔天的屈辱和壓抑了3年的憤怒，在這一刻都被他那句溫柔的話和那雙充滿了愛意的，甚至還帶着一點點頑皮的眼睛給徹底的融化了。他反手緊緊地握住了蘇婉晴那只挽着他的手，兩個人就這麼在全場幾百雙震驚的快要麻木了的目光注視下，旁若無人的相擁着走下了那個剛剛還承載着無盡羞辱的舞台，一步一步地朝着宴會廳的大門走去。他們走後，現場那種死一般的寂寞才終於被打破了，取而代之的是如同潮水一般轟然爆發的嗡嗡的議論聲。趙鵬的腿一軟，要不是身後的劉宇扶了他一把，他差點就癱坐在了地上。他知道他完了，他這一次不僅是拍馬屁拍到了馬腿上，他是直接一腳狠狠地踹在了那匹馬最要命的心窩子上。董事長蘇振東那張一直看不出喜怒的臉上，此刻也布滿了寒霜。他緩緩地站起身，沒有理會那個已經快要嚇破了膽的趙鵬，只是用一種冰冷的帶着殺氣的眼神，像看一個死人一樣掃了他一眼，然後他也一言不發的
跟在自己女兒和那個他一直看不起卻又不得不佩服的女婿身後，快步走了出去。這場本該是熱熱鬧鬧、皆大歡喜的公司年會，就以這樣一種極其戲劇化也極其尷尬的方式草草地收了場。在回家的那輛加長林肯車裡，氣氛壓抑得可怕。蘇婉晴一直在掉眼淚，她不是委屈，她是憤怒，是心疼。她氣自己為什麼當初要那麼傻，非要去遵守那個狗屁約定。如果不是因為那個約定，她的丈夫又怎麼會在她自己的公司裡受這種天大的委屈？江帆則一直在她的旁邊，輕輕地拍着她的後背，像哄孩子一樣安慰着她。車子沒有開回他們那個小小的溫馨的出租屋，而是直接開進了半山腰上那座燈火通明如同宮殿一樣的蘇家豪宅。一場家庭的攤牌在所難免。在蘇家那間巨大的擺滿了古董的書房裡，蘇振東背着手，像一頭被激怒的獅子一樣，在地毯上來來回回地踱着步。他很憤怒，但他憤怒的卻不是自己的女兒當眾公開了他們之間的關係。我蘇振東的女婿。他猛地停下腳步，指着江帆，聲音裡帶着一種壓抑不住的怒火。可以沒有錢，可以沒有地位，但是他絕對不能沒有尊嚴。今天在我的地盤上讓你受了這樣的羞辱，這不僅僅是在打你的臉，這也是在打我蘇振東的臉。他看着江帆，那雙銳利的眼睛裡第一次沒有了那種高高在上的審視，而是多了一絲複雜的類似於認可的情緒。我承認，我當初是小看了你，你小子還真有那麼點骨氣，你想用自己的本事來證明你自己，這很好，是我錯了，我不該用那種方式來考驗你，更不該放任底下的人這麼糟踐你。這場由年會上那場公開的羞辱所引發的家庭風暴，最終卻以這樣一種出人意料的方式達成了和解。蘇振東這個在商場上說一不二的鐵腕帝王，第一次向自己的女婿低了頭。第二天的早上，盛世集团的內部發生了一場8級大地震。一封由董事長辦公室直接下發的蓋着鮮紅印章的郵件送到了每一個員工的郵箱裡。郵件裡用最嚴厲的、最不留情面的措辭宣布了對原設計部經理趙鵬以及員工劉宇的開除決定，並且集團的法務部將立刻以職務侵占和商業誹謗的罪名對二人正式提起訴訟，追究他們的法律責任。郵件的後半部分則是為江帆證明，不僅將那個重要的星光城市廣場項目的所有設計功勞都正式地歸還給了他，還代表整個集團向他致以了最誠摯的歉意。下午，蘇振東親自把江帆叫到了自己那間位於頂樓的可以俯瞰整個城市風景的辦公室。他遞給了江帆一份早就準備好了的任命書，那上面盛世集團副總裁的職位赫然在列，可江帆卻微笑着拒絕了。他對自己的岳父說，他已經證明了自己想證明的東西，他對做管理、坐辦公室、每天開會簽字沒有興趣。他從自己的包裡拿出了一份他連夜做好的全新的計劃書。他告訴蘇振東，他想用自己名下的那部分股權作為啟動資金，在盛世集团的旗下成立一個全新的、完全獨立的、專注於創新和高端設計的設計子公司。這個子公司將採用全新的、在國外很流行的扁平化的管理模式，它將給予每一個有才華的設計師最公平的待遇和最大的尊重。在這裡，沒有那麼多勾心鬥角，沒有那麼多論資排輩，誰有本事誰就上。他要做的
不是成為另一個像趙鵬那樣高高在上的管理者，他要做的是為那些和他一樣有才華卻不善於鑽營的老實人打造一個能讓他們安安心心施展自己抱負的理想的平台。蘇振東看着自己這個女婿，眼裡閃爍着的那種他年輕時才有的充滿了理想主義的光芒。他沉默了很久很久，最後他笑着重重地點了點頭。故事的最後，江帆和蘇婉晴兩個人站在他們那間小小的出租屋裡，收拾着東西。他們即將搬離這裡，開始一段全新的，再也不用戴着面具的光明正大的生活。窗外的陽光透過那扇老舊的窗戶照了進來，暖洋洋的。他們相視一笑，一切都是新的開始。感謝大家的觀看，本期故事精彩嗎？歡迎大家在下方評論區吐槽。如果你喜歡這類故事，記得點擊訂閱微光夜讀，並分享給更多的人，這會對我幫助很大。再次感謝大家的觀看。